第4号轻度台风哈格比，在过去几个小时内呢，强度上是维持差不多的强度。那在未来几个小时，也就是今天中午到下午的这段时间，预计将会是它离台湾最接近的时候。气象局持续针对台湾的东北部海面以及台湾北部海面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请航行跟作业的船只要严加戒备。那根据上午11点的资料，哈格比台风在目前已经来到了基隆东北东方外海大约150公里的海面上，预计未来会持续朝北北西移动。那目前它的暴风圈已经进入了台湾东北部以及部分北部的海域。那我们要提醒大家，台风正在影响台湾各沿海的风浪是会比较增强的。目前在兰屿以及澎嘉屿已经观测到了9级的强阵风。那在未来一段时间，台风还是离我们相当的接近，因此要提醒部分陆地的区域也可能会有强阵风出现。要注意的区域包括了桃园以北的沿海地区，以及基隆北海岸、东北角跟兰屿、绿岛和马祖。以上提到的这几个地方，在今天都有可能出现9级左右的强阵风。而同时，台湾附近海面的风浪是偏大的。我们预期今明2天，台湾各沿海将会陆陆续续出现2到4米的浪高。同时，今天在台湾的沿海以及澎湖、金门、马祖都可能有长浪的现象发生，也要提醒海边活动的朋友一定要注意安全。那我们从卫星云图上面来看，好，台湾在这个位置。那哈格比台风呢，它是位在大低压带的东北侧以及太平洋高压的西南侧这个位置，所以整个导引气流是让它会持续往北北西的方向移动。因此，我们预期在今天傍晚之后，哈格比台风呢，它的暴风圈就会逐渐远离台湾本岛，那有机会在明天的清晨前后登陆中国的浙江沿海。那我们从云图上可以看到哦，台湾现在在北部比较北台湾的区域是持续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有比较明显的降雨。那同时也可以看到，在台湾南边南海的区域水汽也非常的旺盛，因此今天受到西南风的引导，在南海的水汽呢也陆陆续续带进了我们西南部的陆地，因此南部地区其实也都有比较明显的降雨出现。而中部地区则是在南风跟北风交汇的地方，因此上午到现在也有一些比较局部的明显的降雨出现。好，那在哈格比台风呢北上之后，这整个大低压带也会逐渐往北抬。那但是要注意的是，就是从下半天开始，台湾南侧的西南风会比较明显的增强，因此除了南部的降雨会持续之外，我们要提醒南部地区的朋友哦，今天的下半天之后，在台湾西南部沿海，甚至是澎湖跟金门地区，下半天之后，风跟浪的状况都会开始逐渐变得明显，并且会一直持续到明天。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降雨的预测。如同刚刚所说的哦，其实今天的降雨呢，有一部分是来自台风的外围环流，那影响的区域比较包括北部以及部分中部地区。那另外就是西南风的影响也是持续。那在整个南部地区，尤其是在高屏甚至恒春半岛，降雨的状况会比较明显。那我们要提醒大家，在雨带通过的时候，容易会有比较明显的短时强降雨出现，可能会有局部的大雨。那目前气象局针对了西半部地区发布大雨特报，提醒大家注意局部的短时大雨。那在桃园地区目前也是有发布短时的豪雨特报。我们要提醒大家，从现在到下午将是台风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天气上是比较不稳定的，外出活动要注意天气的变化。那同时各海域也是比较风强浪大的情形，沿海活动的朋友也要注意安全。以上是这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